信手操纵，黑云翻涌，恶意伺机而动，我大喝一声，地面军机狂风，哦哦哦哦，不必歌颂，我本就骁勇，无法忍受，呼救震耳欲聋，那就别回头，我来终结战斗，当隆中的鼓手，那不像我，是消极的等候，那不是我，深水中决心封藏的力量，以无声之躯就正义存亡，别太慌张，我已等着，天月将军既然已经想起了北洛，那是不是也想起以前的事儿了？我知道夏姑娘是想打听领路人的事情，一会儿我带你去见我兄长，你可以亲自问他，希望兄长的答案能够消除你们的疑虑，也能够化解之前我们的不愉快。不过无论如何，这次兄长的病情能够有所好转，真的多亏了夏姑娘你的帮忙。如果之前有什么地方我怠慢了，还请夏姑娘海涵。哪里，您严重了，走吧。请，我们去看一下。好。兄长，这不是我做的。兄长，兄长，兄长，你醒醒啊！是你干的，你们别误会，这不是我干的。我兄长明明死在你的脚下，不是你做的，是谁做的？我不知道，反正不是我。这是什么？验尸工具，电视剧都是这么演的。许愿录。镇魂街验尸跟人界不一样，祭神人的死，要么是遭受他人元神力所创，要么就是自身力量反噬，普通工具根本不管用，得用元神力探测，才能看出其中端倪。明白了，那你开始吧。可是这地方居然没人看守。没人看守说得通的，大家都以为你要找领路人，谁也不会想到凶手会来验尸，对吧？发现穿红色连衣的男子，立即通报，一定要替天月将军报仇。也是。你们这些人类真是有趣，明明有更强的力量放着不用，偏偏要选择一条注定要输的路。吕布，还有一个。小段，听说你喜欢玩火，尝尝这个。
兄长，凌风街此劫应该算是过去了。严将军，你在这里做什么呢？你怎么会？怎么会好端端的站在这儿，没有被群英殿的人抓走是吗？那是我们命硬，运气好。倒是你，平白无故在这里祭奠何人呢？曹隐兵，你作为一个通缉犯，我将你报给群英殿，有什么不对吗？至于我在这里祭谁拜谁，又与你何干呢？鲜花饼泡酒，喜欢这种吃法的，据我所知，整条凌风街。